来介绍一下这个的组装，啊，机组，对吧？这里是一个铲子，啊，这个是铝件，这里是铝件，铝件这里面是有这个螺丝的，啊，有这个螺丝。我们封好，封好之后呢，啊，这个是装好的成品，这有机挂件，好，这个头，啊，我们就开始装，啊，把这个放好，对好这个螺丝孔。 对好螺丝孔进行安装，先固定一点点，啊，先固定一点点，这边也是一样的，对好螺丝孔，然后再进行固定。这个是 Y 折的，稍微松一点点，不要固定紧，然后把这个用手顶住它过去，啊，这样啊，这样子开始装第二个。 这个螺丝松掉，啊，这个螺丝松出来，啊，放进去。这个螺压的，这个螺压的朝上，这个朝下，啊，这样子放好，放好之后，用螺丝刀开始固定这个螺丝。 先把管子，啊，把管子放进来，这样子是放得进的，啊，先把管子放进来，好 ，OK， 放进来，嗯，我们的插口，啊，可以任意插，可以任意插，然后对好这个卡口，啊，按住，直接放上去，一，对。 这个老三号，选下来，把这个。